教室里的角落放的不是垃圾桶，而是资源回收桶。同学们会依不同种类做好分类。我用是这个，少用不用。当你们的班级里边一个瓶子都没有的时候，你们是最棒的。在校园里做环保，钱建文老师是发起者，动机很简单，就是说你们老师来做能带动很多人，我就抱着这个出发心，就想着让所有的孩子来一起做环保。尤其在今年的九月，新许学校与慈济合作成立了环保教育站，有更多老师来投入。每到环保回收日，不只是学生做，老师也在旁指导。我把它踩扁了啦，我教你呢。爱惜资源，在潜移默化中改变了同学的生活习惯。洗手的时候看到孩子水龙头开大了，也会说啊要一块省水。像平时在走廊里看到垃圾啊，他们也会随手捡起来的。一开始可能执行起来有点困难，有的学生还没有能够做到垃圾分类，但是就是慢慢的坚持下来，同学们做的都还是蛮好的。有老师来带动，学生们一起同行，爱护地球的脚步更加踏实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顾浩、郭世兰、张秀英江苏报道。